发动机加速没有力，而且有异响。看完视频，你可以少走点弯路。经典案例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来了一台车，这台车在加速2到3千转的时候，发动机有异响，而且不够力。等下我们去检查看一下，到底是什么问题引起的。就是这台50宏光 1.5 排量的，车主说在行驶的过程中，加油门的时候，发动机有异响。现在我们就启动发动机，加油门看一下有没有异响。现在台数是正常的，没有异响。现在我们加油门看一下，我们可以听到我们加油门2-3千转左右，里面就有哒哒的异响。这个经过我们刚才检查过以后，发现是这个进气机管里面有异响，应该是里面的阀门有问题了。等下我们把这个进气机管给摘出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要把这个盖板给摘出来，再把下面这个给摘出来，才能把这个进气机管螺丝给摘出来。现在上面这个架子我们已经摘出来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整个进气机管。等下我们就把进气机管的固定螺丝和旁边这些附件也摘出来。现在进气机管的固定螺丝和其他附件我们已经摘出来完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进气机管给拿出来。现在这个旧的进气机管我们已经摘下来了。为什么这个进气机管里面会响呢？因为这里有一个阀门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阀门响了。我们在加速的时候，这个阀门工作的时候，里面就会响。像这个没有单独的阀门更换了，所以我们只能更换整个进气机管总成。现在新的已经拿回来了，等下我们把它安装回去。现在进气机管和其他的全部安装好了。现在我们来启动加油门看一下，发动机还响不响？我们刚才在加油门的时候，发动机已经不响了，说明已经解决问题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每期分享不同的汽车知识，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